顾总，我的牛排也给你，慢用。谢谢。别去了，看别人吵架，也没什么趣味。 贺锦溪，放开！不，不收老朋友就够了吗？南宫琉璃陪着你，你干嘛还出来跟着我？你不要这么任性好不好？到了今天，你终于把心里话说出来了是吗？在你心里，我就是不懂事、任性的。你不要曲解我的意思。我哪里曲解了？ 你跟南宫琉璃在一起，我是亲眼看到的。那你还不是跟那个富伯牙只是我的老朋友？那南宫琉璃也只是我的老朋友。我，贺锦溪，回来。 贺锦溪。